我躺在人群中，然后失去足够像我的名字。海参一受到刺激感到危险，就会主动把内脏吐出来，让猎物被自己的内脏吸引，然后趁机逃走。就像壁虎会主动断尾求生，而且海参和壁虎一样，同样有很强的再生能力，失去的内脏过一段时间就会重新长出来，甚至有些海参被切成两段还是能再生。不过海参万万没想到，正是这个吐内脏的逃生绝技，竟然让自己成了吃货们眼中最贴心懂事的食材。